你叫，你在叫什么？哎呀！柠檬这次都没躲哎！我发现他们穿的衣服都跟自己的宠物好搭呀！你看，小黑，小半黑，他主动来了，他主动来了。有点嚣张哦！再见了，兄弟，再见。还有就是去看一眼。哇，看这个云，看这个云，它像不像一只小熊？它在玩滑板。